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呢给大家介绍一个新的 AI 工具。这个工具呢有4个核心选项，那么这些功能呢都是我们比较常用的。那么下面呢有很多的示例，比如这个对视频的分割进行转化，这个的话让图片去模仿另一个视频的，这些都是比较有意思的。我们接下来就来看一下怎么去使用。我们先来看第一个，将影片转化为多种分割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需要上传一个视频，然后大家看到这边呢有一个视频小于60秒，这个就是说它只接受1分钟以下的视频。如果视频很长的话，那么你要分段来处理。然后我们来选一个模型，选一个差别比较大的这个黑暗类型的，我们就可以去运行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来填一下设置，这边的提示词可以填可以不填，我们就空着。然后视频长度是5秒，更偏原片。自动嘴唇同步打开。那么主体抠像意思就是把这个背景去掉啊，然后用另一种颜色来替换，这个色彩来替换一下。然后呢，我们先来运行一下。好，我们看到这边呢出来了，看一下这个效果怎么样。这个风格呢是我们刚才选的这种黑暗幻想的这种风格，效果是不错的。那么这边呢还有另外一个选项，就是直化主体啊。那么这个呢就是背景不变，只是对这个人物进行一个处理。我们来看效果。那么这一次呢，我们来加一些提示词，玻璃质感、冰晶质感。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怎么样，然后再点这个生成按钮，稍微等一下。另外呢就是它这边有个休闲模式，大家看这个休闲模式呢是不消耗积分的，不过它这个休闲模式呢不是你随便可以用的，它这个是这个。有个标准计划以及一个专业计划，就是在这个2个模式里面呢，有个休闲模式，这个呢是需要大家去花钱购买的。我在视频下面呢会放一个链接，有个10%的一个折扣，给大家省一点钱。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，好，这边出来了，看一下效果。我们把声音关掉，播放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头发背面边缘多了我们刚才想要的这种效果，冰晶质感啦，玻璃效果啦。同时也可以看到这个效果其实并不明显，因为我们这边的选项是这个，偏向于这个原来的这个片段。所以我们改一下，把它改成这个提示词这个啊，让这个效果更明显。我们再来一次啊，出来了，看下效果，这个效果就非常明显了。看一下，玻璃质感、光影感等等之类的，这个效果非常的棒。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功能，将图片转化为视频，点一下。那么这边呢，我们需要上传一张图片，我们来找一下。好，我们就这张图片。然后呢，这个模型肯定是选这个2.1，视频长度5秒，自动，行了，其他没有什么要选的啊，我们直接运行。我们看一下它会怎么样让这个图片去动起来，看效果怎么样。好，出来了，看效果，大家看到了是吧？这个图片动起来了，整个面部的表情还是有一些的，效果还可以。那么这边的提示词呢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去添加，可以控制面部的一些动作。我们来换张图，把这个删掉，然后重新传一个，换一个吧，用这个里面这个图啊，好，这个图。然后呢，我们用这张图来做一个例子。这边呢，我们当然要加这个提示词。这个图呢，它是闭着眼睛的，这样的话，我们让它睁开眼睛。我们这个提示词呢就这样啊，稍微简单一些。然后下面的这些选项呢不用改啊，我们直接开始。好，我们这边稍微等一下，需要一点时间。好，出来了，非常快。点一下，我们看一下效果啊。大家看，睁开眼睛了是吧？而且啊，在睁开眼睛的时候呢，还自己加了一些别的动作啊。这样张图片呢，就变成了这样一个视频，这个效果呢，确实非常的不错，非常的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看一下别的功能。假如说大家这个提示词不会加的话，那么下面呢有很多的例子，大家可以做个参考。我们看一下这个是文字转换成图片，这个就是普通的 AI 绘画，这个就不说了，这个大家自己尝试。我们看一下最后一个啊，让角色动起来。其实我认为这里面最有意思的是这个功能，特别的好玩。这是我之前做的，删掉它，重新来一下。好，我们先来上传视频。这个视频呢，同样要小于1分钟。再来传一张图片啊。这个图片呢，最好是有腿的啊，因为我们视频有腿，所以我们选个有腿的。这边呢是需要提示词啊，这边有星号，那就是提示词必须写的。复制一段啊。好，稍微简单一些，这个提示词太复杂了，会影响最终的效果。然后其他应该没有什么要改的，这个我们随便画一个吧。这个啊，影片长度啊，这些就不改了，直接点开始。好，我们稍等一下，待会儿看一下结果怎么样。好，视频出来了，看一下效果。好，来点一下，大家看这个效果非常的好啊。
非常出色啊。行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主要想给大家聊的内容。假如说大家有想付费的打算的话，那么一定要点我视频下面的链接，那个可以给大家省点钱。大家拜拜。